现在正在等车，现在已经快12点，我们的火车是11点59分。现在刚才有一帮人出来了，现在好像可以进去了。芝加哥先逛一下，所以我们就把我们的行李给寄出了。这里是一个 locker， 是3号 station。我们租了有2种 size 的 locker， 一种是大的，一种是超级大的。租了一个大的，结果它就是超级大的，超级大就是超级大，就可以放那种托运的那种。我们租的是310号，我看一下，待会儿回来不要忘记。先这样吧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到了芝加哥最著名的一个景观，叫做千禧公园。然后它这边的这个玻璃墙呢，就是每一个到这里来游客一定会咔嚓咔嚓拍几张的。然后呢，我们在火车站长途跋涉来这里，大概走了半个小时左右。然后你看，芝加哥今天呢是下着淅淅沥沥的小雨，天气看起来是有一点阴沉。然后呢，我觉得芝加哥可能平时也是这个样子，因为走在路上有一些市民呢，看起来好像也不爱撑伞的样子。我们下面呢就到这个景观近处来瞧一瞧，看一看。就来到了这个建筑下面，这边呢，它上面其实是各种反射。你看，比方说，往上面看是看到好多路，还有这个。你能数得清楚多少个我吗？哈哈。下面呢就穿过了这一个标志性的建筑，这边有一个滑冰场，然后有很多小朋友在这边滑冰。虽然呢下着淅淅沥沥小雨，但是他们的这个运动热情还是不减，人滑的都挺好的。我们现在呢就来到了芝加哥的一个湖，它这个湖呢应该是五大湖的一个部分。那边有几个鸭子，特别多鸭子。然后呢，那边有一个好像是 Navy 的一个什么港口，据说是处理污水的，据说特别有意思。然后我们太远了，走不过去。这个湖看起来蛮大的，这种看着有一点大海的感觉。主要是天也比较阴，这个水就可以连着天，就挺好看。Hello， 我们现在在一个候车室里面。刚才呢，把我们的一个小房间的票免费升舱成了一个大房间。然后呢，这个呢是我们的票。噔噔噔噔。然后我们现在这个休息室还不错，它有免费的 WiFi， 然后有电视机在那边，然后又有一个时刻表在这边，然后它也有洗手间，还有各种设备，还能免费帮我们看行李。只可惜我们刚才已经付钱退看了行李，就这样吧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到了我们升级的高级房间。这个房间就非常的宽敞，首先它这里有个洗手台，然后呢这边有一些毛巾啊、一些水啊、杯子啊、肥皂啊，什么都有，反正就是可以用。然后呢这边呢有好大空间，就可以坐在这儿。然后呢这儿居然还有一个椅子，特别好，还有一个洗澡的地方。这里面还有一个莲蓬头，上面。然后就是我们就可以在房间里面洗澡，就不用跑到公共的一个浴室去洗澡了。我们发现有一个特别破烂的地方，它大概现在就是火车马上就要到密尔沃基，然后呢这边呢据说是他们的downtown，但是这边就特别破，再配上今天阴沉的天气，总体来说感觉就特别落败。好了，现在呢，我们在一个中间的站，然后这个站停留时间会比较长，所以呢，那个可以下来有一根烟的时间，所以我们就下来逛一圈。这边呢，晚上还是挺冷的，但没有想象中那么冷，还是挺冷的。我们现在来到了观光
车厢，然后它这边呢就是非常宽敞，上面是玻璃，它其实还蛮长的，能坐，这边有一些带桌子。又给。然后呢，现在看上去有点不错，有一些雪，美国底下。现在火车停了，所以我们下来玩了。它大概会停至少5分钟。然后这边呢就有一个展览的车头，据说可能是一个历史性的东西，然后看上去挺旧的。那还有2个搞笑的雕像，特别搞笑。然后我们这个下车的时候会有一个服务员搬一个黄颜色的小板凳，然后你就可以贴着那个小板凳下来。我们看着那个服务员搬上来，因为我在门口等着，我好像是下车最早的12。现在在北纬47度42分45秒，西经120度38分18秒。那边有一些被太阳照到的雪山，就特别漂亮。但是这边有特别多的树，不知道是个什么树，然后特别高，然后就特别阻挡我们的视线。就偶尔等到这个树比较稀疏我没有的时候，我们就能看到这个漂亮的雪山。我觉得我真是太锲而不舍了。我怎么感觉它没有要露出来的意思呢？对呀。我这边卡了。卡吧。哎，我怎么觉得有露出来一点了？哎，露出来！啊，这是相当露出来。这相当的露出来，还好我没有卡。我操，又变成个隧道了。我也觉得，我还是咔嚓拍照吧。有一些树上有一些诡异的绿色的苔藓，拍照可能拍不清楚，还是用摄像比较好一些。先这样吧。哦，好厉害！我们正在转弯。我看到的。好漂亮哦！还有小溪，特别漂亮。我觉得我们转弯了，可能到那边没这么大。有道理，希望是这样。就可以退回到房间里面了。进可攻，退可守。小村庄，雾气的山，隐约能看到1米米太阳。呵呵。我也听到隔壁有一些咔嚓咔嚓的声音，毕竟隔壁某些地方有些咔嚓咔嚓的声音。有小房子，还有远处有个山，山上雾特别重。这个看着挺好看的，那个烟囱也能冒的雾，混在雾里面。和小村庄里头像，因为我们就马上出这个山了，所以这边就有一些居民区，这些小房看起来也破破烂烂的，估计不是什么好地儿。这个挂了，默默的。好，我们现在在一个大巴上面。我们本来是坐火车，为什么会坐大巴呢？是因为我们那个火车它前面一段好像因为泥石流还是什么缘故，所以说就不能开了。不能开了呢，他就说免费给我们做一个大巴过来。然后其实这边已经很近了，这边离我们的目的地大概只有30个 mile 左右，所以估计在1个小时内肯定是能到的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到了西雅图，然后呢，身后这个呢是他们的一个橄榄球场。他们这个西雅图的这个橄榄球队叫做海鹰队，他们这个球队就特别有名。当地的一些居民呢，在周日有比赛的时候，就会穿着队衣在路上走。然后
他们的这个球迷也是分布在美国各个角落，像我们匹兹堡 Harris 有很多球员就特别喜欢这个队。我们现在来到了西雅图的中国城，然后呢，这边又有一些像小龙啊，一些画，这边里面就会有一些中国的餐厅，还有一些店，一会儿打算进去吃饭。好，我们现在呢来到了西雅图的一个码头，然后这边有一些大型的游轮，有很多这个游客会上去。然后呢，那边有一个这个著名的摩天轮。刚才我们还在这个海里面看，哎，好像有看到一个海豹，当当当当当当。哎，拍到了。然后还有一些，你看一下，还有个海鸥，看到。大概那边就有一些摩天高楼大厦可以看一眼，这儿大概就是这个样子，还可以，挺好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到了一个摩天轮，这摩天轮有点蛮快的。然后呢，摩天轮这边呢就是一些高楼大厦，反面那边呢就是一个海。然后它这边现在会停，为什么会停呢？因为它在要上课，因为它这个很快，然后一会儿上课的话就是停在那里。然后，哎呦，比较搞笑。哎，但是他如果过来的话，就我们这个就很偏，我们这个摩天轮就很吓人。我比较建议你还是坐在对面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到了这个西雅图一个非常著名的地方，叫做派克 Place Market。然后它这边呢，我刚才从1楼坐了一个电梯上来，本来以为是一个高楼大厦，没想到这里也是个平地，因为它是西雅图，其实是这个依山而建的一个城市，也是个山体。然后这边就特别繁华，感觉像赶集一样，挺好玩的。